犹太教认为摩西是先知中最伟大的一个，摩西是犹太人的王，他是犹太人中最高的领袖，他是战士，是政治家、诗人、道德家、史学家、希伯来人的立法者。旧约圣经提到摩西约170次，新约圣经提到摩西70多次，可见摩西在以色列人的历史上是一个举足轻重的人物，为犹太人所敬仰。摩西最享盛名时期是公元前1300年左右，因为普遍认为圣经出埃及记中的法老拉美西斯二世就逝世于公元前1237年。到公元后500年，摩西的名气和声望同基督教一道传遍欧洲许多地区。在公元610年之后，穆罕默德，就是伊斯兰教的创立人穆罕默德，认为摩西是真正的先知。随着伊斯兰教的传播，摩西在整个伊斯兰教世界里成了受人敬仰的人物。摩西在他逝后的3000多年的今天，仍然同样受到犹太教徒、基督教徒和伊斯兰教徒的尊敬。据圣经记载，摩西曾亲自和神接谈，受到启示，领导希伯来民族从埃及迁徙到上帝的应许之地，就是现在的以色列、迦南地带和巴勒斯坦一带，解脱他们的奴隶生活。摩西的一生可分为三个时期，每一个时期都是40年。第一个时期是在埃及，摩西的父亲叫暗兰，母亲叫约基别，都是利未家的人。据圣经记载，由于移居到埃及的犹太人劳动勤奋，擅长贸易著称，积攒了大量的财富，再加上从约瑟，就是犹太人约瑟成为埃及宰相，开始犹太人口的大量的繁衍，引起了执政者的不满以及恐惧。那个过去的执政者就是法老了啊，政教合一嘛，所以呢，法老下令杀死新出生的犹太男孩。摩西出生后，他的母亲为了保其性命，就弄了一个蒲草箱，抹上石漆和石油，防止木头漏水，将孩子放在里头，把木箱搁在河边的芦草中，浮在水面。后来被来洗浴的埃及公主发现，公主救下了摩西，并且将摩西当着自己的儿子抚养。摩西的母亲当时在这个藏匿孩子的时候呢，就叫他的家里的人在远处看着。埃及公主把摩西救下来以后呢，摩西的这个家人也上前说，这个孩子需不需要奶妈？埃及公主就说呢，肯定啊，有奶妈很好啊，这样子。后来摩西的亲生母亲就做了摩西的奶妈，直到长大送到法老的女儿那里。摩西在孩童时代呢，长在母亲的怀里，可以在母亲的膝盖上认识上帝，从母亲的言语听到上帝的声音，从母亲近前的生活中建立他信仰的根基，造成了他伟大人生的基础。上帝的安排往往是奇妙莫测的，神知道摩西将来要担负艰巨而繁重的工作，必须要受过高等的教育。首先，神巧妙地使摩西母子重聚，让摩西在幼年时能够领受母亲宗教和种族的教育，使他有机会明了上帝对以色列民族的旨意和同胞所受种种虐待的痛苦，以增长他的民族志诚。以后，神又安排他第二个阶段的教育，使他进入王宫，受王室的教育。当时的埃及那是文明的大国，有许多博学之士做摩西的老师，教导他各种知识，
以至青年时期的摩西天资发展，得尽了埃及的一切学问。如斯蒂凡所说，摩西学了埃及人一切的学问，这是上帝奇妙的安排和造就，预备他成为以色列民的领袖。第二个四十年是在米甸，主要是摩西长大以后发现自己的真实身份，将到四十岁的时候呢，他心中起意去看望他的兄弟以色列人。摩西因着信长大了，就不肯称自己是法老女儿的儿子，他宁可和神的百姓同受苦害，也不愿意暂时享受最终之乐。有一次在大街上看见一个埃及士兵殴打犹太人，因为他身份不一样，他就上前打了这个埃及人，失手把埃及士兵给打死了。为了躲避法老的追杀，摩西来到了米甸。米甸这个地方的人也是亚伯拉罕的后代那么摩西呢就在这里娶了这个祭司的女儿希波拉为妻，生有一子。摩西呢在米甸生活了几十年，主要以放羊为主。那么第三个四十年呢，就是摩西领导以色列民族出埃及，过红海，又回到了迦南地带。也就是在摩西八十岁的时候呢，有一天摩西蒙上帝的选召就是拣选，受到了神的感召。有一天当摩西牧养羊群到西奈山，摩西在烧着的荆棘中和神相遇，神从荆棘里的火焰中向摩西显现，荆棘虽然被火燃烧却没有被烧毁。摩西一步看个究竟，便听见神从荆棘中呼唤他说，摩西摩西。摩西回答说，我在这里。摩西欲再走近，神却说，不要再近前来，把你脚上的鞋脱下，因为你所在之地是圣地。神又进一步说明了，他是亚伯拉罕的神，是以撒的神，是雅各的神。神向摩西保证，他已看见了以色列老百姓所受的苦，听见了他们所发的哀告声。然后他告诉摩西，他已计划差遣摩西往埃及，把以色列人从奴隶的宰制中拯救出来。面对这个似乎是他能力范围以外的挑战，年老的摩西用了许多借口来推辞这个任务。摩西说，我是什么人竟能够去见法老，将以色列人从埃及领出来呢？神却保证他必与摩西同在。摩西找来另一个借口说，若以色列人问我打发你来的神叫什么名字呢，我也答不上来并且呢摩西要说服以色列人为什么要跟他走回老家，但是我也答不上来。神就以含有隐喻的句子来启示神的名字。神说，我是自有拥有的。你要对以色列人这样说，那自有拥有的打发我到你们这里来。这个名字暗示了神的自存和自足，自有就是本来就有的，拥有就是永远有的。摩西接着反驳说，若告诉以色列人是神差遣他来把他们从埃及拯救出来，他们必不相信。那神呢就给了他三个神迹作为回应。他把木杖丢在地上，木杖立刻变作蛇，他把手放在怀中，手就长了大麻风。神又告诉他，他把尼罗河的水倒在地上，水必变成血。即使有了这样一些有力的证据证明神与他同在，摩西仍不愿意接受这个重任。他说，主啊，我素日不是能言的人就是我不善言辞的人，我是一个拙口笨舌的人。神告诉摩西他必会指示摩西当说的话。但不管神如何保证，摩西仍求神差遣其他的人。神一方面责备了他，一方面又心生怜悯，于是命摩西的哥哥亚伦做他的代言人。不过神说他的指示仍会直接传达给摩西。
这样摩西和亚伦回到了埃及啊，聚集了众长老，告诉他们的一切，并在 民众面前施行神迹，民众就相信了摩西和亚伦两位领袖是奉神差遣来拯救他们脱离苦难的。对古代的犹太人来说，从埃及返回故乡那是非常艰难的事情啊，几乎是不可能，因为太遥远，路上非常的艰难，很可能会死在路上。如果没有神的帮助，一般人想都不敢想了。摩西呢返回埃及不久，在亚伦的陪同下来到法老那里，重复耶和华神的要求。法老拒绝这个要求，声言他从未听闻摩西的神，而且还加重了希伯来人的重担。希伯来人便抱怨摩西。神又吩咐摩西再次来到法老面前，重复那释放希伯来人的要求，并声明法老若不答应必遭惩戒。摩西以亚伦的杖变作蛇，欲以此吓倒法老，可是法老心里刚硬，不肯听从摩西。之后摩西在埃及一件接一件地施行了九灾显出神的潜能，使法老屈服。摩西施行了这个蛙灾、阴灾、暴灾、蝗灾和黑暗之灾等等头九灾严重地破坏了埃及地，法老感到狼狈，曾暂时地温和下来，答应摩西的要求，但天灾过后，他的心又再刚硬，收回了他的承诺。神告诉摩西，还有一灾要临到埃及人，凡在埃及地，从坐宝座的法老直到末子后的婢女，所有的长子以及一切投生的牲畜都必死。此外，他向摩西保证，这灾不会伤及希伯来人任何一家，好叫你们知道，耶和华是将埃及人和以色列人分别开来。此灾降临之后，法老终于同意他们离开了，并且呢，以色列人向埃及人索要金器、银器和衣服，法老也只能硬着头皮答应了。摩西领导希伯来民族经过红海，进入荒漠后，以色列人经历了很多的困难和生死的考验，坚定了他们对摩西的信心。在这些经历中，摩西谦卑地接受神的严厉训练，显出他真正伟大的品性，成为了以色列人团结起来的力量和伟大的精神领袖。神通过摩西对犹太人说，你们若留意听神的话，又行神认为正确的事情留心听神的诫命守持神一切的律例，我就不会将加以埃及人的疾病加在你们身上，因为我耶和华是医治你们的。神将律法颁给摩西，叫摩西来传达。百姓们虽然接受律法，但是他们也受这个金牛犊像，崇拜财富和力量。摩西非常生气，将刻有律法的石板打碎了。百姓感到恐惧害怕，答应摩西不再放纵崇拜财富。然后摩西又重刻了法板，这法板再没有被打碎过，而被收藏在神的约柜中。这个摩西事件呢，当然不仅仅是神以以色列人立的旧约了，也是神以人类立的契约，触犯了必被惩罚。如果严重毁约的话，必然会招来严重的灾难，甚至有灭顶毁灭之灾。神对摩西说，谁要是触犯了十诫，我就从册上涂抹谁的名，只是到我追讨的日子，我必追讨他们的罪。摩西十诫：一，
除了我之外，你不可有别的神，你不可以信奉别的神。二，不可为自己雕刻偶像，也不可做什么形象，不可跪拜那些偶像，也不可侍奉这些偶像，因为耶和华是你们的神，是祭邪的神。恨我的，我必追讨他的罪，自父及子，直到三世代。爱我的，守我诫命的，我必向他们发慈爱，直到千代。三，不可妄称耶和华神的名，因为妄称耶和华的名，耶和华必不以他为无罪。第四，当禁守安息日。安息日呢，从六天劳碌以后呢，第七日叫安息日，安息就是不工作了啊。第七天呢，大家都要停止工作，休养一下，全身心的礼拜忏悔。那么呢，忏悔这六天当中所行的和所想的不义。第五，当孝敬父母，使你的日子在耶和华你的神所赐你的地上得以长久，就子孙后代要就会长久，毕竟孝敬父母。第六，不可杀人。第七，不可邪淫。第八，不可偷盗。第九，不可做假见证陷害人。第十，不可贪恋他人的房屋，也不可贪恋他人的妻子、奴仆、婢女、牛驴之类的并其他的一切所有。那第十条很重要啊，不能够起贪恋心，动这些贪恋都不行。摩西在去世之前全心全意地关怀提拔他的继承人嫩的儿子约书亚。摩西曾将手按在约书亚的头上，约书亚被智能的灵充满，以色列人便听从他，照着耶和华吩咐摩西的行去做了。摩西去世的时候年龄是120岁，眼目没有昏花，精神没有衰败。好，我们关于摩西世界呢就介绍这么多。